简单好用的翻译工具 EasyDict， 开箱即用，能自动识别输入文本语言，支持输入翻译画词翻译和 OCR 截图翻译，可同时查询多个翻译服务结果。Figma 中使用 AI 生成 UI 设计图插件 UGIC， 即时设计的插件，在 Figma 中启动插件，输入产品需求描述，就可以生成 AppWeb 分层矢量报含组件盒子动布局的设计图。免费的 AI 重命名工具，上传文件，识别文件内容，为文件重新命名。将矢量图形转成手绘风格插件，转成手绘风格之后，导出图片到 Figma 文件中。Figma 透视网格插件，群里设计师开发的插件，使用插件可以非常方便在 Figma 里绘制透视元素，操作简单方便。复制链接，浏览器打开可以查看完整周刊内容，下载资源更方便。以上就是本周设计素材周刊的全部内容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是四一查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